空气里灰尘模糊了视线，麻木着熟悉的气息正在蔓延，无所谓的脸一成也不变，仿佛生活出现了缺，解不回从前。刹那间，一切变得很荒野，像童话过之间来不及耶。一转眼之间，我已无法改变，好像是手脚绑了线，却视而不见，寻找平衡点。我不要人生只剩下庸俗的纪念，需要平衡点，给我点空间可以宣泄，给我点时间找回从前，不相信再失去知觉。喧嚣踏阶，熟悉却麻木的气息在蔓延，无谓的脸，表情一成不变，心推手不前，心走得比时间快，开始看未来，仿佛所谓爱情都是因为寂寞在作怪。空气里灰尘你冲破不了视线，仿佛连呼吸都快窒息，带点腐坏的感觉，我只想逃离这个压抑的世界，希望有一天让我找回平衡点。杰米啊，该走了。站好了，妈咪，支票簿跟账本都在这里。那哦，我走啦。哦。哎，等等我，我也要去。哎呀，不用了，就要开店了。如果你走了，谁照顾客人呢？我姐姐呢？怎么知道她跑到哪里去了？哎，说不定啊，她现在又跑到云顶去搏杀了。哎，她真的是死性不改。我真的是拿他没办法。对了，杰米啊，这一趟你去上海，你跟中国人打交道啊，一定要提起12分精神啊，还有签合约的时候一定要看得清清楚楚才能够签哦。哎呀，妈咪，我知道了。嘟嘟啊，你忘了你女儿是法律系毕业的，她受过法律训练的，难道你还担心她给人家骗了？中国的法律跟这里怎么一样啊？中国法律是用中文写的，他的中文呐，半桶水的，如果不看清楚，很容易出差错的。你放100个心好了，总之有我在，你这个宝贝女儿绝对不会少一根毛的。哎呀，好了，我先去拿行李。好，有你看这，我当然放心啦。哎，对了，这一趟你去上海，能不能把我投资在上海赚的钱汇回来啊？你有急用吗？也不是啦，我觉得把钱留在新加坡比较好嘛。说的也是啊，总之钱越靠近自己就越放心。你要拿多少？上次你说我赚了75万是吗？差不多啊。那你就先汇50万回来了。好，我一到那边就帮你汇过来。哎，我们该走了。我送你们上车。来，杰米，走了。好，小心。喂，你干什么？阿姨叫我抹桌子。抹桌子？是啊。你用什么来抹桌子？不了。不嘞？忘了拿，我现在马上去拿。哦。佳倩，来吧。为什么不用冰冻的薯条？已经切好了，放下去炸就可以吃了，多方便。这是阿公留下来的传统。他说那些用机器切出来的冷藏马铃薯根本都没有味道。哎呀，现在人吃东西哪会那么讲究的？话不能这么说啊！如果照你这样想的话，那很多东西都可以偷工减料喽。比如说马铃薯，你可以用冷藏的；汤你也可以用浓缩汤料；鱼你可以用冰冻鱼。那你说这样子快乐鱼还可以保持原味吗？当然不会，
到时食物的品质一天一天的走下坡，最后啊，因为没有特色而被淘汰。谢谢嘉庆小姐赐教。跟我就没话讲，还跟他笑。怎么了？大倩啊，你笑起来很漂亮。喂，喂，你做什么啊？你不是说抹桌子吗？抹好了咯。刚才说进来拿布，现在说抹好了，你玩我啊？烈哥，真的是抹好了，不信你去查喽。你刚才不是说你有东西做吗？你还不赶快出去？待会忙起来你就走不开了。你给我小心点。哎呀，真的不知道哪里得罪了烈哥，他啊好像把我当是仇人一样。你别理他了。哎，他以前是不是不喜欢我哥哥的？因为我哥哥跟你在一起，而烈哥追不到你，所以他一定很恨我哥哥的。而现在我又跟我哥哥长得那么像，所以啊，他连我也恨了我。你不要理他，他就是这种流氓的样子。如果我追求你的话，他一定打死我的。你别开玩笑了。佳倩，我不是开玩笑的，我真的想追求你的。我吓到你了。别说这些了。好，不说就不说。送给你的。你送东西给我做什么啊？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我有神秘的力量。少来了。不是啦，我是听莲姨说的。我妈就是这样，四处去说。哎呀，不是她告诉我的，我昨天听到她在讲电话，说明天是我女儿生日，我还是不去了。不过后来还是去了云顶。她就是这个样子哦，很爱赌博的，都不懂赌输了多少钱。那也难怪了，一进了赌场，不要说是女儿生日，连自己姓什么都忘记了。特别是那种赢钱的感觉，哇，那种感觉真的是太棒了。以前我是在赌场打过工的，所以对里面情况比较清楚。你以前在赌场里面做什么的？我做韦德咯，我做了2个月就不做了，我讨厌了里面的环境。是啊，你哥以前也是很讨厌人家赌博的。我知道，以前我爸爸就是因为好赌才把我卖掉的。啊，不要提这种伤心事了。喜欢吗？这个啊，是我从旧货摊买的，花了2天的时间才修好的。虽然不值钱，可是代表了我的心意。谢谢，我很喜欢。你哥他以前也经常修这些旧的东西，修好了就像新的一样。是吗？原来我跟我哥是那么想的。哎，佳倩，今晚你们约人啊？我想带你去吃东西，顺便帮你庆生日了。不用啦。哎呀，只是云吞面罢了，啊，拜托拜托啦，不要拒绝我哈 ，please please。万岁！怎么会这样的呢？什么事啊？我少了300块啊！姑姑啊，你有没有算清楚啊？我当然有算清楚啦，我明明放了800块钱在里面，等一下还给那个送煤气的，还有还给那个修理冷气的。你看，现在只剩下500块而已。可是我们都还没有营业，而且店里面又有人，谁敢进来偷钱啊？那就是有内贼喽。我有一件事，可是我不知道该不该说。哎呀，快说了，什么事？刚刚我在后门听到烈哥在跟人家讲话，好像有人在跟他追马账。烈哥说什么？哎，怕我欠过年咩？不
过呢，他后来又很紧张的说：“好，你不要来，我马上把钱还给你。”后来我就看他走进来，我本来要抹桌子的，不过他叫我走开。他叫你走开，就是方便他偷钱喽。哎，开一，我没有看到他偷钱啊，我只是实话实说。至于他有没有做，我也是无凭无据的。除了他还有谁呀？他以前不是打架就是偷钱，我都说不要用他的，是你说能够保证他的嘛？姑姑啊，你不能因为这样就说阿烈偷钱啊。那不是他，店里除了你就是我，还有他，难道是他偷的吗？哎，开一，其实嘉庆说的对，我们这样怀疑烈哥是不公平的。你看，我也是在这边做工，我也是有嫌疑的啊。不如你收我吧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你一表斯文，一看就知道是个好人。其实啊，不用脑袋想，用屁股想都知道，一定是阿烈偷的。哎，他人呢？我出去喽。一定是跑去还马债了，哎真的是气死人了。长了这么大都没买过这种东西，买什么好呢？先生，我可以帮忙吗？哦，我有一个朋友生日啊，我想买一样东西给他，又不知道买什么好。那你请进来吧，我介绍一些首饰给你，是不是买给你朋友的啊？你预算是多少呢？大概300左右吧。这些坠子蛮适合的。可不可以给我看这个长方形的？好啊。好，我记得这个，可不可以在上面刻一个字啊？没问题，你要刻什么字？我写给你。好。嘉庆应该会喜欢吧？嘉庆，嘉庆，嘉庆啊，今天是你生日，我有一样东西要送给你。你看你喜不喜欢？很特别的哎。它是哎，开义，那是我的。你的，我还没跟你算账呢。哇，还是一条项链哦。哇，开一，你看，这么巧，刚好300块嘞。哎，那是我买的嘞，还给我。你买的没错，可是是偷店里的钱买的。哎，开义，我哪里有偷店里的钱？那个是用我自己的钱买的，我是要给嘉庆当生日礼物的。刚才文雄听到你在讲电话，说人家在跟你追马账，你哪还有钱买项链呢？什么马账？喂，什么马账？你跟我说清楚哦。我是不太清楚啊。刚才我听到你在讲电话，好像说什么会欠你过年咩，过2天才还你。后来你又说你等我什么？等我什么？等你屁股啊！我什么时候说过这样的话 ？OK， 你说没有就没有。开一啊，可能是我听错了。你别怕他，他敢对你凶的话，我就要他好看。你呀，真的是狗改不了吃屎啊！你才狗眼看人低啊！拿过来，你再来！哎，开一，他会打人的。他敢！你试试看，敢不敢？喂，阿烈，哇，反了，真的是反了！偷了钱还敢打人？哎，你够了吼！我哪有偷钱？你有没有证据？没有证据，不要跟我说这么大声哦！是文雄亲耳听到、亲眼看到的，你还想抵赖？你拿自己去看到说。放开他，放开他！阿烈，如果是你偷了，你就承认，只要你保证你以后不会再这样做，我会叫姑姑给你一次机会的。连你都不相信我，信你呀，才有毛病啊！我现在打电话报警来抓你。哎，开一，给烈哥个机会吧。只要他给机会啊，我又没有偷，叫警察就叫警察了，我怕什么？哇，你看他口气有多大！我现在马上报警。啊，姑姑，算了，这300块我替他还。嘉庆，我没……你不要再说了啊！姑姑，待会我把钱拿给你。哎呀，嘉庆，你别傻了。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嘉庆，嘉庆，我现在看在嘉庆份上不报警，不过你现在马上给我走。走就走，我本来就不想干了。嘉
我走了。这条项链我是真的用自己的钱买的啊。生日快乐！磊哥，要走了。我警告你，你敢欺负佳倩的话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怎么会？我一定会把佳倩当做女朋友一样的照顾她。你放心吧，有空来坐坐。今晚我就把佳倩吃掉给你看。哎，来了，这个。爹地，你看，妈咪真的是来跟他吃午餐嘞。高诗安，爹地，你认识他？我认识他，不过他不认识我。这个人在商界有点名气。哎，你妈妈怎么会认识他的？怎么知道？好奇怪啊！什么事奇怪啊？高志安竟然在商界那么成功，身边一定不缺小女人，为什么会看上妈咪啊？你身边一定不会缺少女人的，为什么会追求你是吗？这很难解释。当我第一眼见到你的时候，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跟你在一起，让我觉得应该怎么说呢？应该说是很宁静、很温馨。是吗？的确，如果我要女人的话，真的是易如反掌。可是我要的不是肉体上能令我满足的那一种，而是要心灵上能够给我慰藉的。爹地，你看，不知道那个男人说了什么，逗得妈咪那么开心。爹地啊，你这次真的是碰到超级对手了。爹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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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地。要在商场上立于不败之地，一定要心狠手辣。你说的好可怕啊！事实上，商场就像个原始森林，是个适者生存、弱肉强食的世界。你不狠不绝，就会给人家一口吞掉。就因为这样，我希望离开这片森林的时候，可以享受宁静、温馨。就好像现在跟你一起吃饭，我真的很开心，很舒服。当然啦，我不是你的竞争对手，不会跟你谈些什么烦人的公司前景啊，营业指标啊。人啊，通常在无忧无虑的时候呢，才是最舒服、最享受的。对呀，所以我希望可以时常跟你一起吃吃饭，聊聊天。喂，爹地，爹地，你的仗都还没打，你就要掉头走啦？没有用的，有些仗你不用打，你都知道你是必败的。就好像美国打阿富汗，阿富汗怎么能够打赢美国呢？这是不可能的。就好像你是 C 级的足球队，你怎么能够去找一个 A 级的足球队打呢？爹地，你根本就不是 C 级的，你是少是个 B 啊，所以呢，你就要想办法升到一个 A 级，而不是自动降到 C 级。不可能的。爹地，爹地，你怎么那么不看一击啊？哎，4号跟5号哦，最好不要吃哦。嗯，其他的照我今天早上跟你讲的就可以了啦。OK 啊，就这样哈。哎，学子啊，学子，哦，学子，大哥，你叫我啊？我叫你几百声了啦，你这么整个要死要死的样子。我没事。没事。哎，我看你有点不对嘞。Hello？ 哦，你等一下哈，阿妹打给你呀。喂，我今天不去了，我好累，我想休息一下，就这样了。哦，你没事吧？啊？哎，
是不是生病？有没有发烧？啊？我没事。没事，会在这个时候回来？你平时很拼的吗？不到11点不回来？哎，你跟我讲过嘞，人不需要太多休息，休息会变懒。哇，你现在跟阿妹说你要休息啊？怎么？现在不用拼了没？那么拼干什么？人是要有目标才拼的嘛。现在目标都没了，还拼什么？啊？哎，哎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哎，龙哥，你要出去啊？哦，我要去下国。拜六结婚，今天出国？哦，不可以咩？你没有听过贵人事忙啊？那美丽知道吗？哎，我男人做事要他女人批准咩？这样我这个男人不是很没面子？那他问起来我怎么说？你就跟他讲我出国咯。哎，龙哥。啊？我还有一件事情要跟你讲。什么事？有人找我去电视台做替身，我也想赚点外快。什么替身？他们在拍一部武侠剧，那个女主角也不会打，所以他们找我去咯。哎，我听说哦，这种戏哦要飞来飞去，很容易受伤，很危险的嘞。哎，到底好不好赚的？不要搞到后来哦，你赚的都不够你给医药费啊。我自己会小心啦。那你去拍戏，我的摊位怎么办？我跟他们讲啦，我就下午晚上有空，那早上呢，照样开档。哦，那还好啦。那你什么时候去？哦，今天下午就有一场戏。哦。Action！ 你哪里可以动手打人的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看 ，OK。喝水，谢谢。姐，为什么他们老是拍你的屁股呀？因为他们不可以拍我的脸啊。为什么不能拍你的脸？那因为刚才呢，我在做他的替身。虽然呢，刚才我在飞腿踢脚，可是啊，到电视里面就不是我，是他喽。我不明白。你不用明白啊，我叫你跟我来是在旁边做作业的，做怎么样？做得挺好的，快要做完了。是吗？你写的什么啊？乱七八糟的。那这什么字啊？礼堂的堂啊。礼堂的堂是这样写的吗？亏你是中国来的小孩啊，你羞死人了你！就是这么写的。你还要狡辩啊？礼堂的堂是这样写的吗？下面是个土啊，上很短，下很长，而你呢，刚好相反呢。反正都是横，长一点短一点，有什么关系？你再顶嘴，错就错了，你还不认？姐，你不能用本子敲我的头。为什么？新加坡有本子打人是要被抓的。谁说的？同学说有一个校长就是用本子打学生，人家报警要抓他。好，那你报警抓我咯。我才不会这么做呢，我只是怕人家看不过眼，报警抓你。好咯，那我去坐牢，省得给你这懒骨头气呀。小林开工了。哦，那你帮我看重新写啊，听到没有？哦。儿子啊，别再往游戏厅跑了。为了陪你来这读书，我跟你爸爸两地分居，耗尽了家里所有的钱。现在我洗车洗得两手发麻。哇，小辣妹，你好漂亮啊！有没有兴趣做模特？我可以介绍介绍。没兴趣。啊？有性格？那你想要做什么？我什么都不想做，只想逛街、做 coffee house， 还有看戏。哦，那就是要给人养了。先生，你的车洗好了。啊，这么快？
先生啊，你的车已经洗好了，要不要看一下啊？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来，我给你小费。谢谢。我说的是他，不是你。车明明是我洗的嘛。来，小妖精。你干嘛你？你干嘛才是啊？哈？你想吃我女儿豆腐啊？吃什么豆腐？我只是给他 tips 而已吗？我明明看你摸她的手，你还不是想要吃她豆腐？哎，你说话给我小心一点啊！我是名律师，搞不好我告你，我跟你讲。是啊，我很怕，告我了，so what？有事好说，有事好说。对不起啊，你是老板啊？是啊，把他杀掉了。对不起啊，爹啊，和气生财，这种人还是不要得罪的好啊。怕什么？只是一个小律师而已嘛，有本事叫他告我们。兰娜，妈咪是叫你来这里洗车，不是叫你陪人家聊天。是他跟我说话的吗？哪不回答他又得罪人，也是你们叫我要 sociable 一点的。总而言之，你不准跟人家打情骂俏。他还不是一样？他烂，你也要学他一样烂啊，没出息。那你要我怎样？我不干了。嘿，大家冷静冷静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做多点生意，赚多点钱，千万不要意气用事啊！兰娜，你先休息吧，今晚爹请你吃饭哦。喂啊，爹啊。喂，林太太啊，怎么了？食物出了什么问题啊？臭酸？不会吧？我们都是现煮现送的，而且用的是最新鲜的材料。林太太，你怎么又多了一个啊？这已经是第3个取消作业餐了。李啊，我看我们真的不应该一大清早就把食物带出来啊。你不是怪我吧？不是的，我只是觉得有点可惜，好不容易找到的财路，才做2个星期就……算了，反正也赚不了几个钱，还要听到那些人一大堆 complain， 干脆全部取消算了。我们全心全意发展我们的辣妹洗车队。Hello？ 啊 ？OK， 我现在下来。OK，see you later。什么事啊？那个 TT 咯，也不懂他搞什么鬼，给人家一大堆 complain 的。哎，李啊，你留在这里哈，好好盯住女儿，千万不要让人家吃她豆腐。我现在过后给先再看一看。好，没问题。要在商场上立足呢，一定要当机立断，心狠手辣。商场就像一座原始森林，在这个适者生存、弱肉强食的世界里，一定要够狠够绝，要不然给人家一口吞下去的。对，有道理啊。他突然间变成经济专家了，在这里演讲了10分钟呢。所以啊，我们应该在当初他们那间店开幕以前呢，尽全力扑杀他们，让他们没有抱起来的机会。对。不过现在还不迟，我们只要在它进一步扩张以前呢，尽全力，就是赶快开分店。对。老爸，你听到我说话吗？你说什么？我跟你说了一大堆，原来你什么都没有听到的。那我在弄红萝卜吗？那你说什么？老板啊，佳琪是说呢，我们要赶快开分店。对呀，我听到对面要开分店了，而且要冲出新加坡，现在已经派了杰敏去上海。如果我们还按兵不动的话，就会给人家打到死死的，到时候我们的快乐鱼品牌就变成是他们的啦。对，佳琪说的对，我们要赶快开分店啊。开分店要钱呐，最少投资10多万，钱哪里来？老爸，你不要跟我讲你拿不出10多万吼。那我是没那么多钱嘛，这些事你找雅喜谈好了。爸好厉害嘞，这样一推把球推到你身上了。雅喜，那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有。好，既然你觉得我有道理，那好办，我们去向银行贷款。大姐，你先听我说，有的发展当然要发展，不过在发展之前也应该有周详的准备的。我觉得我们刚刚才取得收支平衡，所以一切还是稳扎稳打比较妥当。对呀，我们先巩固根据地比较重要。如果连这里都守不住啊，还谈什么到别的地方去发展？等你们手到来啊，整个市场给人家占领啦！你们真的很短视嘞。好啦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其实要找个投资者，投资10-20万也不是什么困难的事。大姐都不叫一声，跟你有仇啊！我今天第1天上班啊，买了很多东西给大家吃，哇，春卷啊、蛋挞、蛋糕都有。来，今天还没赚到就先请客。
我虽然是第一天上班，但是表现不俗，经理还称赞我，所以我在想，我的前途应该是无可限量，所以就先庆祝一下啦。老爸，吃春卷。这样不是好吗？男孩子还是出去闯一闯，这样才是会有出息的。你呀，现在知道我的苦心了吧？大姐啊，如果有一天我有幸当上总统的话，我第一个要感激的人呐，一定会是你的。老爸，你今天晚上可以搬到房间去睡了。阿娇哎，阿娇已经搬走很久了，你不知道啊？阿娇搬走，为什么？老爸，你真的是我的偶像嘞，难怪有人怀疑啊，你是不是得了痴呆啊？我怎么会痴呆呢？我只是懒得理，懒得看呢。反正这个世界就是你们年轻人的，像我们这样的老人，嘿，即使不是真的痴呆，也要装的好像痴呆一样，这样呢就不会惹人讨厌嘛。爸，你这么说听起来很心酸呢。等你们到了我们这个年龄就知道了，人生舞台现在是你们的，我们这些老的呢，还是早一点退下来好，少说一些话，少做一些事情，这样呢天下太平哦。哇，老爸，你真是深藏不露哎！我看全罗家最清醒的人呐，应该是你了。你这个叫做众人皆醉我独醒。喂，你是不是真的跟阿娇分手啊？我们是在和平之家分手了。哎，我们分手了，可是还是朋友。那你有没有对象啊？当然有啦。谁啊？当然，司徒雅喜小姐。司徒雅喜小姐啊。家福，不要开这种玩笑。就是咯，我还好，我现在4个多月，要不然 baby 早就跑出来了。你这个人真的是走火入魔的，快30岁的人还像小孩子一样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他是演员嘛，就专门喜欢说一些有意无意的话来吓人家一跳，这叫做什么？制造戏剧效果。你不愧是演员出身的你。开玩笑是有限度的，有些玩笑不能乱开的。我不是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。我要追求雅喜，我要让大家知道我的决定，我要光明正大的和她交往。喂，你是不是神经病啊？你知道她是谁吗？当然知道啊，司徒雅喜曾经是我二嫂啊。什么曾经，现在还是？他们的婚姻已经成为过去了，你们不能老是用二嫂的身份捆住她一辈子吧？那有什么不同呢？她一天是你二嫂，永远就是你二嫂。拜托你啊，大姐，现在是22世纪了，你还以为是《还珠格格》那年代啊？难道你要叫雅喜为二哥守一辈子的寡吗？就算雅喜肯这么做，二哥在九泉之下也不会答应的。雅喜，你最了解二哥的性格了，你说我说了对不对？二哥现在最希望的就是看到雅喜能够找到他的幸福。不要再说了，我现在只想把快乐玉打理好，其他的我都不想。你听到了吗？好，雅喜有接受我或不接受我的自由，就像我，也绝对有追求雅喜的权利。你胡说什么？有本事你再说一次，说啊！老爸，家福现在开玩笑的，你不要当真。他是刚才骗不到我们，所以他再来一次啊。对啊，家福演戏演得很好啊，你会拿红星大奖的。对对，你刚才演戏演得很棒啊，老板都给你骗了。对咯。谁在演戏啊？我不是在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。雅喜，我想你应该知道，我喜欢你。我曾经想永远把这个念头压在脑后，可是我后来想一想，这不是很可笑吗？是谁规定我们不能够在一起的？你没有背叛二哥，我没有对不起任何人。只要你接受我，我们还是可以光明正大的交往啊！你还胡说些什么？老爸，这是个很民主的社会了，你可以反对我的做法，但是你不能不让我解释我的立场啊！我选择向大家公开，那就是表示我不要偷偷摸摸，好像见不得光似的。二哥已经去世了，我们大家必须要接受这个事实。如果今天不是我说要追求雅喜，而是其他人，比如说威廉，我没有，我只是比如说啊。那比如说威廉要追求雅喜，你们会怎么做？你们也是要阻止他吗？那不一样。
有什么不一样啊，大姐？他是男人，我也是男人，只要是正常男人都会想要去追求他心仪的对象的。雅喜现在单身，我也单身，我觉得我要追求他一点都不可耻，也不必要躲躲藏藏的。雅喜，我觉得你应该要坦然的、光明正大的跟我交往。啊，雅喜，你怎么啦？胃痛。你看你把雅喜吓成这个样子啊！雅喜，你不应该被世俗的观念所束缚，这没有什么好见不得人的。看我淋死你！老爸，这太很烫的，领导的话连皮都会脱下来啊！哎呀，他那么不要脸，还要提做什么？我淋你！我的脚啊！老爸，你不要这么激动好不好？好了啦，你把老爸气成这个样子，你爸快点走，走啦！你太不像话了，一点伦理道德都没有。老爸，你不要气啦，你知道他人是这样的，你就别生他的气。雅喜，你是不是给家福什么暗示嘛？什么暗示？要不然怎么会这样想呢？哪有啊？你不觉得？可是啊，你的言谈举止啊，引起他的误会，要不然他哪来那么大的胆子呢？我们做女人有时候一言一举啊，要小心一点，要不然引起那些男人想入非非的。好了啦，你不要再说了啦，你没有看到雅喜胃痛到脸都变白啦。对不起啦，你不要误会，我不是说你要勾引家福。好了啦，我说不要再说了，听到没有？你凭什么那么大声啊？就凭我是你的未来大嫂啦！雅喜，我们上去吃药。老爸，真的是没有家教，没有家教啊！来，雅喜，吃药了。谢谢。来。其实之前啊，他也向我提过的，不过我很严厉的告诫他，之后他就不敢再提了。没想到现在还变本加厉。他这个人就是这样的啦，想到就做，谁阻止得了？然后你记得吗？上一次啊，他追阿娇的时候啊，不是闹了很多事喽？唉，你长得这么漂亮，有男人为你神魂颠倒，那也不奇怪咯。哪像我啊，就算是敲锣打鼓，也不会发生这样的事。我已经够烦了，你还说这种话？好啦好啦，不要再刺激你了。哎，看刚才家福的样子哦，他好像是认真的嘞。你怎么想？根本就不必想，这是不可能的。雅喜啊，很多时候呢，你的嘴巴说不可能不可能，偏偏就变成可能。我也是女人呐，我知道女人最容易心软的，最经不起男人的死缠烂打。这个人肯定不是我。哦，你不要这样肯定哦。那如果你不想夜长梦多呢，最好是想一个一了百了的方法，让他对你死心。你有什么好主意啊？最好的办法也是最快的、最容易的，就是找一个人来嫁喽。清货大平卖啊？清货大平卖的人不是你啊，是我。你呢是在拍卖场上待价而沽的。你不要再开玩笑了。那就退而求其次咯，让他知道你这朵鲜花呢已经有主人了。他这么精，不会那么容易受骗的。所以啊，你这位女主角呢，就要落力的演出，你要用逼真的演技，让她看不出破绽，那她就知难而退喽。说的容易啊，男主角哪里找？哎 ，Hello， 欢迎光临。请问雅喜在吗？雅喜呀，哦，雅喜在，你先坐，我去叫她。好，谢谢。雅喜雅喜，这次真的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什么？你的男主角出现了。来，哎呀，去啦，去。菲利，雅喜，你的脚伤是怎么样了？好多了。我带了一些药和纱布来，冲完凉后呢，换上新的纱布，这样子伤口才不会被感染。谢谢你啊。你吃过晚餐了吗？还没有呢。那在这里吃吧。好啊，不过你答应我一定要收钱哦。就让我再请你吃一次吧 ，OK？ 就这样决定了，你坐吧。那好吧。
先喝水。谢谢。哎，怎么样？这个男主角还可以吧？不行啦。哎呀，他的样子是逊色了一点。哎，不过你没有看过一部日剧叫做《101次求婚》啊？那个男主角也是个丑男，后来他用了真爱去打动那个女主角的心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跟他呢就来一个101次求婚的新加坡版。我不是嫌人家的外表，人家 Philip 很忙的，哪有空陪我们闹？我们试试看吗？我哪开得了口啊？哎，由我出马。喂，我看还是不要了，算了，多尴尬。不会了，喂。干什么？下次在哪里？我老爸呢？出去了。啊，那这样就安全了。哎，我肚子很饿啊，弄碗汤来喝哎。哦。Hello， 又来送鲍鱼啊？我来送药和纱布给雅喜的，顺便吃个饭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那很好啊。哎呀，晚餐时间要到了，我们这边生意很好了，随时会客满的，所以位置方面呢，可能就……我知道，雅喜说请我喝咖啡，喝完了我就会走。是吗？啊，no。来，咖啡来了，这是我特地为你泡的。真的，谢谢你。今天的烤鱼怎么样啊？太好吃了，比我上次吃的还要好吃呢。只可惜太快就吃完了。别忘了，你正在减肥的，所以今天我只准备了一半的烤鱼，要不然你的减肥计划就要前功尽弃。你在减肥啊？昨天我还和雅喜一起去瘦身呢。不是吧，男人也瘦身？现在流行嘛。干嘛这么积极啊？如果我说是为了追求女孩子，你相信吗？雅喜啊，那明天早上我来接你啊。哦，你们明天要去哪里呀？陪雅许去鱼市场啊，她的脚伤势还没好，有一个人陪她去，帮她拿东西什么的，也比较方便嘛。对呀，她现在在减肥啊，我就说陪我上鱼市场也是一种运动。哎呀，你不要假假的啦，我看你是想趁机接近美女是吗？糟糕，这样又被她看穿了。我看就不用麻烦你了，陪雅喜去鱼市场呢，是我每天要做的工作。家福啊，从明天起你不用陪我吃了，你一大早要上班，别赶来赶去，搞到没精神啊。我没关系的。Philip 啊，那明天就5点半了。好啊，那我先走了。我送你吧。拜拜。拜拜。记得准时5点半啊。不好意思啊，要你陪我没钱啊。没关系的，人生如戏嘛，我也觉得挺好玩的。哎，怎么样？我的戏演得还不错吧？好极了。只可惜啊，我样子长得丑，要不然呢，我可以考虑去当演员喽。你怎么老是贬自己啊？没办法啊，最近啊，老是有人说我像 William Hung 啊。那也不错啊，现在有很多少女啊，都以能跟他在一起为荣的。是啊，他让我更加充满了自信心啊。或许我可以真的考虑追求你。拜托。跟你开玩笑的。好了，明天早上见了。哎，你当真啊？不必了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不行，要演戏嘛，就要演得逼真嘛。更何况我可以趁机运动减肥啊。明天见了。拜拜。拜拜。谢谢啊，下次再来。雅喜，你用心良苦了，可惜你的演技差了一点。那个鲍鱼王啦，也好不到哪去了，他的肢体语言太僵硬了，太不自然了，真的是破绽百出啊。你们演的这场戏呢，充其量只不过是业余的水准。你说我跟 Philip 在演戏啊？难道不是吗？你是不是要利用鲍鱼王来打消我追求你的念头？哇，想不到一眼就被他看穿了，真的是白费功夫。我干嘛要利用他？我也没闲工夫去演什么戏，我一直把你当成是弟弟啊。Philip 是不是在追我，都不会影响我的决定的。你还是早点打消这个念头吧。你不是这么古板吧，雅喜？我不是很古板，也不是很现代，我可以接受妈咪跟一个小她10岁、20岁的男人在一起，只要他们是真心相爱的。那你应该也可以接受我了。不行。为什么？很简单，因为我对你没有那种感觉。OK， 我可以接受你的解释，但是我不会因为这样就打退堂鼓，我会让你对我有感觉。
的想法，等待你的回视家，温馨的牵挂。别为修炼伤而害怕回家，等待你的回视家，温暖的回答。不管生活多忙，世界多大。